歌手唱歌进错神急救场，郁可唯失误直接变成点睛之笔。这纷纷飞花，这纷纷飞花一坠落，往日深情我不说，你能发现魏大勋抢拍了吗？当一艘船沉入海底，当一个人沉了迷，林俊杰开口调就起高了。谜底是厉害，真的撑不下去。王嘉尔的抢拍一直以为是舞台设计。该死的温柔，让我心在如泪在流。就在和你说分手以后，想忘记也不能够够。你在该死的温柔，让我止不住颤抖。不过也有进错拍秒变喜剧人的。这不是个抒情歌曲吗？不好意思，刚过了，过了。sorry， 戏太多了，现在有点。